我会私底下去找六个这种所谓的乳房大军来去私底下 inbox 他们啊。So, 大家应该都有玩过 Instagram 吧？没有错，毕竟 Instagram 现在是全球第一的社交媒体吧。然后因为 Instagram 的出现呢，淡出了很多大家所谓的网红啦。然后在这些所谓的网红呢，他们的底下呢，一定有很多他们的粉丝去留言啊等等之类的。然后只要你玩过 Instagram， 你一定有看过这四个字啊，叫做乳房大军。他们就在那些名人的 Instagram 的照片或者视频的下方呢，留言出这些东西啦。所以呢，看来他们这留言，明白大家为什么叫他们乳房大军了吗？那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我，并且开启旁边的小铃铛，那我播影片的时候，你都会第一时间收到。好了，我们正式开始看影片吧。这个东西呢，一开始呢是始于欧美的啦，没错，就是用一些英文的字眼，所以呢，这英文呢是长这样。然后呢，之后呢，才慢慢的流向了亚洲这里啊。所以呢，我就心想呢，既然这些乳房大军们看起来那么痒，那么倒不如我就私底下 inbox 他们，看是否到底是不是真的，还是说他们到底想要干什么？当然，只要是正常人都会觉得他们百分之百是来骗人的。但是呢，身为 YouTuber 呢，是不是应该要用一点挑战的心态呢？所以呢，今天呢，就做这部影片的目的了。我会私底下去找六个这种所谓的乳房大军来去私底下 inbox 他们啦，分别有三个华文的以及三个英文的啦。So， 这个呢就是我的 Instagram 啦，所以呢现在我们来找一找一些乳房大军吧。So， 历尽千辛万苦呢，我终于找到了一个啦。虽然说有很多很多种，可是呢大多数要么就是零关注、零 follower、零帖子啦，好不容易找到一帖子一个粉丝啦。So， 这个一个输入4536啦，在线聊天，我的裸体视频，我的手淫视频，点击这里。然后还有个贴纸呢，是不能公开的啦，对。所以我们来点一点进，看一下他的 Instagram。OK， 哇哦，这个确实不能公开。所以我们就来 direct inbox 他吧。嗨，你好，请问有怎样的服务吗？ OK， basically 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剩下两个也会用一模一样的方法来去 inbox 他们啦。所以接下来呢，我又找到了第二个，叫做刘以飞8241，就两个粉丝，一样是 Snapchat 罗视频现场直播，看看我所有免费的 blah blah blah。OK， 接下来附送这个网站，我们再来看多一次吧。哇哦！一模一样的又是不可以公开的呢，所以我们一模一样的去 inbox 他吧。 OK， 发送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找第三个，第三个呢是稍微比较够力的，他有六个粉丝了，然后他也只关注一个人，我看一下他关注谁好了，足球快报，哇，看来还是看足球的呢。23年岁，我是单身还是处女？我想和一个坚强耐用的男人在床上做爱，看这里。也是一样的网站，但这个不会公开了。它叫春话8376，所以一模一样的。我们来继续 inbox 它。OK，send 好了。So， 华文的找完了，现在去找来英文的吧。果然姜还是老的辣，一找英文的我马上就找到了，不用跋山涉水那么辛苦。So， 我这里找到一个叫 BabyQ65 啊，帖子三个，粉丝有4个，是西班牙人，然后有3个帖子，都是要进行马赛克处理的呢。所以还是一样有一个 link， 我们去看一看。是没有什么东西，除了头像是需要马赛克的，其他的都没有。然后一样发下去。 Hi， Can I sex with you? Find a love。 洋人呢通常都是比较开放一点的嘛，所以呢当然呢不需要什么拐弯抹角，直接进入正题，再去找另外两个吧。第二个呢是一个美国人啊，他叫 Natasha Bella 084，三个帖子，一个粉丝没有关注。这三个帖子呢，看来都是需要马赛克处理的。然后呢也是一个 link， 严重需要马赛克处理。So 一样，我们就 inbox 他们。Hi， Can you help me blow job？ OK， 所以呢，去
找第三个。哇哦，真的，我找了这样多个 account 哦，通常都是没有超过十个 follower 或者十个关注者或者十个帖子的。这个家伙呢，有407个粉丝，而且他还关注了是四个人。嗯，没有错，看，给我发现他关注了什么。然后呢，也是有三个帖子啦。都蛮健康的吧，嗯，所以呢，我还是有一个令我们点进去看一下啊。嗯 ，OK， 嗯，大家都知道了 ，So 一样的，我觉得这个应该会回复我吧，其他的应该都是假账号吧，把这个我觉得应该会回复我的，直接话不多说，嗨。当然做人的礼貌还是要有，所以我们必须要跟他请安问一个嗨，然后呢，再发一个问号 ，Danny。所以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等一个24个小时，再看一看这些如风大军们会不会回复我吧。3 days later. Okay, so 在三天前呢，我就做了一个实验，这样子就是要实测来看这些 IG 所谓的那个乳房大军呢，到底可不可以实际把我们约出来看看啊？所以呢，我就用了我本身自己的 Instagram 去试底下 inbox 他们了。So 现在呢，三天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吧。So 如大家现在所看到的呢，这个呢就是我的 Instagram， 然后呢，我们就去那个聊天的那边看一下。Okay， 可以看得出呢。这六个呢是写了三天的，这六个呢没有错，你看那些那个聊天讯息呢，都是我三天前私底下 inbox 的这些乳房大军们啊。然后呢，很明显的可以看到呢，六个呢就五个呢是 Instagram 用户了，这就说明了这个账户被举报了。所以呢，可以说，他们连已读都没有已读我呢。然后至于另外一个呢，这账户还在，可是他也是没有移读我，然后也没有发新动态或者说 story 吧，都没有。嗯，所以呢，根据了我这次的实测呢，我觉得 IG 的乳房大军呢，大致上就只是在那些名人的 post 下面留言，就只是为了让大家关注到他们罢了。而他们的做法呢，基本上就是等于像是 porn star 那种之类的，因为他们都会在自己的主页那边放一个 link 嘛，然后那个 link 呢，六个里面大概有三到四个都是相同的 link 来的啦。所以呢，我觉得他们都是相同的手法，就是要让大家点击那个 link。那如果你想要看更多这种类似的视频之类的话，你就要去付钱啊。所以有些是在 Snapchat 啊，有些是在别的网站之类的。确实现在的 porn star 这些呢都有类似这样做，就是他们不在网站播这些 video， 他们就是在 Snapchat 啊或者自己做一个自己的网站之类的，去做这些所谓的色情服务给那些饥渴的男人们啊。所以我们要说乳房大军到底真不真实存在呢，其实我觉得有可能是假的，把他们那些网站可能是真的啦，也有可能只是为了骗你的钱而去做的网站都有可能。可是像是一些知名的 porn star 呢，他们的网站就是真的啦。不然我为什么知道，老司机们都知道了。继上次那个 I know exactly who you are 的事件呢，这次呢居然也是一样不读不回我呢。然后这种系列的影片大概应该是我最后去做吧，因为最近呢我在一个礼拜就连续收到了三部 YouTube 对我发出来警告了。没有错，我三部影片在一个礼拜连续被锁了年龄限制了，没有错。然后黄标也一如既往的多，所以呢或许这部影片是这种类型的最后一部影片了吧。我们就希望不要是这样，那么我们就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